我记得有一次，我在唱客小黄，就之前的一个影片，邀请过靳伦来，他正好就有选一首歌，我觉得印象很深刻。哦，那首歌我觉得是正好是刘少奇老师，他也是大埔腔，台湾的大埔腔。该Give Me Any 节目，我们来唱上好不好？好。而且但今天要一个不一样的版本，因为之前我们在车子里面就是有一把吉他，但今天你来了，一加一。我可以加入，我今天有准备手风琴，加入用手风琴。对，那我觉得这首歌很特别，它有一种诗词的感觉，可是加上流行，又加上这个手风琴，青鸟词，对，我觉得完全呈现不一样的客家的音乐。从眼父亲也沾亲，又思故人随风情。青山沙畔怕下风，你的潇洒敷衍又敷去。欲发强鸟飞向天，往事隐隐在重演。三个一口念成多少年，念多少遍，盼我梦见一个信念，又发重逢都从前。轻轻掠过你的面，流浪安久的多少年，又多少遍，蓝水千山又发强鸟飞向天。